活都离不开网络和电脑，其中 IE 陪伴我们的时间最久，但现在就出现了一个世纪大病毒，专攻 IE 的使用者，就连防毒软体都抵挡不了它。无论是工作、找资料还是连线打怪，都需要用到电脑。但是如果你的文件出现这个画面，不要怀疑，你已经被强迫中奖了。那加密的话，它用的是一些加密机要做加密，所以你被加密之后，档案其实是没办法打开。原来最近在 PTT 的防毒版上出现这样一篇让大家闻毒色变的文章，网友就以自身的经历呼吁：如果你正在用 IE， 不清楚的广告或者是更新档案，千万不要乱按，否则你的下场就是档案的后面会多出一个加密档，甚至连桌面都会被换。不要怀疑，如果出现这个状况，你的电脑已经被绑架了。目前比较常见的，他都要求的赎金大概都是一个比特币左右，大概是400-500块美金，所以换算成台币可能都是10000多块台币的。那如果今天你的电脑中毒，它是一个要求你是付费才能解开的软体，你会去付费还是你会直接把电脑报销？应该付费吧。不会，直接报废好了，因为现在电脑差不多有10000块而已。要不要花钱解密档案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。然而这个病毒最恐怖的就是它还有潜伏期，甚至有使用者说他看 YouTube 到一半就被强迫中奖。目前这种变种的绑架病毒，知名的防毒软体都还是一筹莫展。根据勒索病毒的状况来看， IE 使用者甚至是常浏览中国网站的使用者，都是病毒渗透的重要管道，民众看来只能自求多福。记者洪旭林山婷采访报道。